今天的约会至此感受如何？有没有觉得特别值得定格的瞬间？有啊，我觉得没有说就是只有一刻。哦哦，我现在能想起来一刻。哪一刻？你猜。这一刻，这一刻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什么呀？油死了！油死了！这是我们车熄火的那一刻。哦。哎，为什么停住了？它冒烟了。救命！我们定在这儿了。就很搞笑。那刻我就觉得，啊，天哪，这个车不会要往后倒了吧？我完蛋了。没有，最多咱俩扎沙子了。对对对，我也觉得。吃一嘴沙子而已，变成沙漠玫瑰。啊！厉害厉害厉害！我觉得今天值得定格的瞬间，其实很多，比如说赛车超车的瞬间。你超了我。或者你超我。我就觉得有那种速度感。哇！速度与激情感。对对对对对，那种感觉。然后还有你拍我的瞬间。周周挺浪漫的，很会说，发现没？能说出这些词儿就还挺浪漫的。你看到他从眼睛 zoom 过去的那个宿命感，对，你真没看到我，还是在这儿？我真没看到。我当时就应该这样。嗯。他俩外形也很搭。恋爱的确要拉长暧昧的过程，你才能观察呀，你才能感受啊，你才有那么多可爱的回忆啊。嗯，哎，这阳光好美。是的，怎么为什么下的是太阳雨？太阳雨。哇塞！这两个人说同样的话，真的会这么高兴吗？啊，会。恋爱的时候就是傻子。哦 ，OK， 就傻子。你知道，就是这种好多会同时。说出话的瞬间会让我觉得好多东西特奇妙，主要是第一天比较奇妙，因为那时候我们不认识，你的羡慕动作一样，我觉得很神奇，而且是闭着眼的，对，你闭着眼，我睁着眼，然后我看到了，总有一些惊奇的机遇。你又不是写给我的，你写给我就来这套。哎，这个可别这么讲啊，一半一半吧，谢谢谢谢。所以我们是什么时候进入第二轮？你这第二轮什么时候截止筛选？哦，在你回答我录音的时候，你进入了第二轮。嗯，是我要感受到对方的真诚。第二轮，挺好，继续加油。问的第三轮什么时候开始？问问。我真觉得这一集比上一集好看多了，爽。姐，那我问你，这几个男嘉宾里面选一个，你一定要谈恋爱，你选谁？我选周周。你选周周？对，第一我喜欢他非常准确，你看他一来就锁定夏瑞，他几乎没有改过。然后第二我喜欢他前面有一点憨，就是他知道不要给对方很大的压力，可是到他拿到掌控权之后，他就开始很大 boss。 如果你必须选呢？那我也选周周。你怎么不选康康？我以为你会选康康。周周我觉得挺单纯的，就挺单纯大男孩的。安娜呢？我觉得你们两个说的很有道理。我也想选周周。你被洗脑了是不是？被我们洗脑了。本季的全胖男出现了，周周。那你俩如果选女生，你们俩先选谁？好了，先想先了，你回答。你先问的，我先问的。我选周扬青，说了好几。Sherry 吧。应该性格，我觉得我是因为我太闷了，就我需要一个玩得开的会带的。